我现在全部介绍的是中板，大概范围都在 shuffle， 蓝调里面的 shuffle， 对 ，shuffle 我就是比较少教你们嘛，对，以前蓝调就是。这个怎么调 ？shuffle 是在美国有了，他们叫做 social rhythm， 就是美国有这种好像有点像。就是社交舞那种，他们叫 social rhythm， 台湾没有人跳这个。哦。对。这边没听过。shuffle 的速度的话，大概也是在120拍左右，都是中板，这样。那这是蓝调的，蓝调里面的基本的东西哦。蓝调最重要就是这种拍子。那只要有学过蓝调，我蓝调也有教过嘛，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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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就这种。好，来再看一遍。噔哒哒哒滴哒哒哒哒滴哒哒滴哒。噔哒哒哒滴哒哒哒哒滴哒哒滴哒。哒哒哒哒哒滴哒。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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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弹蓝调，弹那个电子琴哦，也是一样子。你把拍子打到那个才打开，速度大概调到shuffle的拍子，调到120。你看我的左手还是一样的，跟那个刚一模一样的，从头到尾都一样。音效啊，对不对？怎么一模一样的，从头到尾都这样，确实就是这样的。你就必须要这样，左手就乖乖的这样和弦，乖乖的就弹。你不要出花招，出花招他电子琴他听不懂。他你就要先把节拍器打开 ，shuffle 打好，拍子开，他自动伴奏嘛。他所有的他全部贝斯、琴啊什么全部都出来，你就只要信号给他就好，右手把他旋律弹出来就可以。这样子，就那么简单。